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酸酸。大学城有贝港、南亭和北亭。那贝港和南亭我都带你们去吃过了，北亭咱们还没去过呢。今天咱们就去北亭吃吃看，走吧。到了，到了，这两边都是摊摊，全部都是吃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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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整一条街都是。这里有馄饨、广式饺子、烤生蚝，还有粥、烤鸡、糖水，这么多店，只有这个湛江炒粉是最多人排队的，这个肯定好吃。来都来了，肯定是要点一个全家福的。这边好多潮汕小吃啊，再去买一个肉夹馍。天哪，我被这个酱香饼吸引了，这是泡发了的酱香饼哎。老板，酱香饼怎么卖？五六七八九十。哎，我不想要切的。你说这大一点就行了，我这一千二大一点，长一点可以了。哦，行，那你别帮我切太碎了。你这拿完是吧？拿五块钱就行。啊，对，你五块是吧？五块。好。肉夹馍旁边是这个胡辣汤，我还没喝过。碗胡辣汤还有吗？有。胡辣汤怎么卖？五块钱一碗。要一碗胡辣汤。好嘞。那个小油条和那个水煎包还有吗？小油条没了。哦，小油条没了。哎，那这个是啥？这不是小油条。水煎包是五毛钱一个。是。来两块钱的水煎包。肉的还是素的？肉和素你都帮我拼一点吧。可以。再去买一个炸串。去哪都必不可少吃炸串。来这买一个糖水。这是一碗粥吧。上次来大学城南亭的时候也下雨了，然后今天来北亭的时候也下雨了。不过虽然是雨天，也不能影响咱干饭。今天我买了这么多吃的，应该50左右吧。先来吃个炒河粉。天哪，这炒河粉也太香了吧，11块钱全家福，好良心啊。赶紧来尝一下。虽然是下雨天，但他们家排队的人真的超级多，还加了腊肠在里面。哇，太香了。想不想来一口啊？它不会炒得很油，而且它里面的料又很足，入口即化的河粉。这里还有那些肉，今天还是下了雨，如果平时不下雨的话，估计人更多。腊肠、香肠，你看底下这里超级多料哎。这杯芋泥黑米粥6块钱，然后它里面的椰奶是免费加的，超大一杯，这个老板脾气超级好的那种。好香的那个芋泥还有那个黑米的味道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选一个肉夹馍。这肉夹馍8块钱。今天点的是肥瘦青椒肉夹馍，因为上次吃纯瘦的，大家不是说纯瘦的没灵魂吗？哇，好好吃啊！它的皮好脆，底下已经被那个肉汁浸软了。好好吃。肉超级足好吗？那个湛江炒粉和这个肉夹馍我都强烈推荐。我今天是真的很饿了。它这个肉怎么可以这么香啊。肉夹馍旁边是这个酱香饼，这个是那种
泡发了的酱香饼，不过老板手太快了，给我切了，不然我就可以整张抱着啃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用手抓着吃。天哪，这被酱泡着的面皮，它的那个酱是甜辣口的，好好吃啊。虽然它被酱泡着，但是它的那个饼皮真的很有韧劲。再来一块，这个色泽，酱香饼的旁边是卖胡辣汤的，从来都没有吃过胡辣汤，所以我就特别好奇那个味道。大概就有一股香料的味道，然后它是那种比较浓稠的质地，好像是来一口健康的蔬菜结束今天。OK， 总结一下，北庭这一条街，就今天我买的这些，全部都没有踩雷的，特别特别推荐肉夹馍，还有酱香饼，还有那个炒粉，都超级合我的胃口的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酸酸的视频的话，不要忘记给我一键三连哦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在这吃饭的氛围真的超好的。